泰坦尼克号相信大家都不会陌生吧，基本上是家喻户晓的一部电影，提名27次奥斯卡金像奖。但泰坦尼克号其实是真实故事改编的，相信也有不少人知道吧。但是电影《泰坦尼克号》的美丽爱情在真实事件里是不存在的，真实的泰坦尼克号事件是悲惨的，不含有一点浪漫因素，当时给世界造成了很大的轰动。为什么泰坦尼克号沉没至今无人去打捞？泰坦尼克号船身巨大，埋葬于海底的地点极深，而且发现的时间也有点晚。泰坦尼克号1912年葬身海底，而再次寻找发现到泰坦尼克号的时间是1985年，其中已经跨越了73年。船身被海水腐朽的程度也是我们想不到的，而我们有可以将巨大的泰坦尼克号完整打捞出来的办法。而且泰坦尼克号上还有许多死去的人，逝者安息，不要再去打扰逝者的安宁。而泰坦尼克号的惨案也给了人惨痛的教训，大自然的可怕是我们所想不到，而且我们现在的科技发达水平还达不到把泰坦尼克号打捞起来的技术。埋在4000米的深海之中，而4000米以下的气压是我们完全想不到一个恐怖概念，没有人可以独自承受海底4000米的压力，人要是到了那个区域必死无疑。而且打捞泰坦尼克号也必须花费大量的资金，而打捞上来的泰坦尼克号进入空气也只能化作渣子和无用的破铜烂铁了。泰坦尼克号的排水量达几万吨，说不定为了打捞起泰坦尼克号，反而会把打捞船一块拉进海底去了。而且抛开这些因素，打捞沉船的意义也不大，能做到在现有基础上保护残骸，才算是对泰坦尼克号的尊重吧。